这就是大名鼎鼎的死亡之神，也是亚马逊河中的顶级杀手，其危险系数甚至超越鳄鱼和森蚺。那么如此厉害之物，它的战斗力究竟如何？下面我们来近距离证实一下。这是一只饥肠辘辘的鳄鱼，但它却并不知对方的身份。现在可以看到，水中霸主在不断的抽搐着，片刻之后也恨西北，而对手便是这位可怕的死亡之神电鳗。它们以自身发电而闻名，特别是成年后，瞬间发出的电压可以高达300到800伏，并能将3到6米范围内的生物电晕甚至电死。可以说，在危机重重的亚马逊河中，几乎没有天敌。那么，如果此时有重达7吨的大象经过，它一脚可以踩死电鳗吗？以大象的体重优势，能否避开高压，还是会被电死？下面我们将根据实际情况给出最佳答案。喜欢这类视频的伙计们，记得长按点赞3秒支持一下，谢谢。这家伙主要分布南美洲东北部及亚马逊盆地中下游，是一种比较特殊的淡水鱼，也是电鱼家族中的老大。它们以产电放电而闻名于世。电鳗拥有着极其特殊的身体结构，出生到15毫米左右便会发育出不同于其他鱼类的电器官，当长到40毫米时，强电器官也会紧跟着发育，此时也拥有着自我保护的能力。它们的电器官很大，几乎占据身体的80%，并由6000个纵形柱状体的小电板构成，而内脏等器官则基本挤在前部，占据20%。换句话说，当借货发电时，其身体几乎都是带有电流，所以在没有绝缘保护的情况下是不可以触碰的。不过电鳗也并非时时刻刻都有电，特别是当电流全部放完后，便需要稍作休息才可恢复。其产电和放电状况就如我们人类处理一般，力气使完后稍作休息即可恢复。它们在放电时通常会有2种情况，一种是低压电，主要用于定位和通信，因为借货的视力较差，所以找食物、找老婆等都得依靠放电感应。另一种是高压电，刚遇到危险或是捕食较大的猎物时，它们会启动身上所有的电细胞，并且以100赫兹的频率重复发射高压脉冲，也就是每秒100次，届时输出的最大电压可以达到300到800伏，能轻松击毙一头健壮的马匹，即使是水中霸主也不在话下，因此也被称之为水中高压线。那么如果是皮糙肉厚重达7吨的大象呢？过河时一脚可以踩死电鳗吗？在回答这个问题前，我们先来看看以下几个要点。第一，大象的脚底是由角质层构成，而且比较软，可以说既有一定的绝缘性质，但它却并非是完全的绝缘体。第二，河水是会导电的，速度还相当快，且电鳗放电的范围通常在3到6米之内，所以当大象走到河里踩到电鳗时，只要身上浸泡到水的部位都会被电流击倒。第三，大象的体型相对于其他动物确实要大出很多，可仍然属于生命体。换句话说，当被电鳗电到时，体力支撑也许会比较持久一些，但依旧扛不住持续输出的高压电流。第四，电鳗在水里会依靠发出的低电流感应周围事物，加上大象动作缓慢，因此还没等到大象踩下去，电鳗就已经发出高压电进行防卫。从以上4点来看，大象在河里想要一脚踩死电鳗几乎不太可能，甚至连踩到的机会都没有，而且还会被电鳗的高压电给击倒，就算一时没有电死，也会在河流中溺亡。当然，如果是在陆地上，那相信大象是很有可能做到，毕竟7吨重量，一脚下去直接成渣，虽然也会被电到，然则由于时间过短，伤害估计不会很大。那么大家对此都有哪些不同的看法呢？欢迎下方交流探讨，谢谢。2004年，在印度的卡奇兰加国家公园内发生了离奇的一幕，2名骑着大象的男子在巡查，突然从草丛中窜出一只孟加拉虎，顺势一跃而起，对着坐在象头的男子就是一个大逼兜。幸亏男子躲闪及时，不然就得当场全村吃席。要知道，亚洲象作为陆地上最大的动物之一，其体型非常庞大。成年亚洲象的高度通常在2.4至3米之间，体重可达2.7至5.5吨。孟加拉虎再凶猛，也不敢贸然袭击大象。其实，这只孟加拉虎只是想袭击象背上的人类，比起数吨重的大象，杀死一个人类反而容易多了。那老虎能杀死一头成年大象吗？先来看非洲象。非洲象是目前地球上最大的陆地哺乳动物。成年非洲象的体型非常庞大，雄性非洲象的平均肩高可以达到3.3米，体重5到6吨，而雌性非洲象的体型则相对较小，平均肩高约为2.6米，体重2.7到3.6吨。最大的非洲象个体记录身高3.6米，体重能达到13吨。这样的体重，狮群都不敢招惹。当象群冲进狮子的领地，狮群都会被吓得四散奔逃。经常有倒霉的狮子躲闪不及，被大象给挑飞或者踩死。不过呢，凡事总有例外，亚成年的非洲象，狮子还是敢搏一搏的，毕竟拿下一只大象够狮群吃一阵子的。
来看看这个视频，一头亚成年大象在河边喝水，就被一头雄狮给盯上了。雄狮目测超过280公斤，体型上也远不如大象，但是也并未有太大的悬殊。狮子能放倒1吨重的野牛，这头亚成年大象也是不在话下。这头大象似乎觉得狮子不好惹，和狮子对视了一眼，扭头就跑，不过还是太迟了。狮子扑上象背，这头大象还是被雄狮放倒。经过一番挣扎过后，还是沦为了狮子午餐。既然狮子能捕杀大象，在亚洲的孟加拉虎能否杀死亚洲象呢？体型上，老虎和狮子不分伯仲，老虎体型能长得更大，跳得更高。在印度，亚洲象就在孟加拉虎的食谱之上，经常有大象被老虎杀死的事件。哇，老虎袭击大象群的情况很少见，因为大象都会组团的行动。2017年，印度的喀拉拉邦的瓦亚奈德爆发了干旱，由于食物减少，保护区内有18头大象死亡，其中就有6头是被老虎杀死的。因为干旱少雨，水源枯竭，大象变得虚弱，很容易被老虎袭击。老虎在凶悍也有马失前蹄的时候。2021年10月20日，印度班迪普尔保护区内，有工作人员在巡查时发现一头奄奄一息的孟加拉虎倒在血泊中，腹部被洞穿，往外冒血。虽然工作人员立即对其进行了抢救，但是老虎还是伤势过重，不治身亡。从现场的打斗痕迹以及老虎身上的贯穿伤来看，它可能是在生前捕杀一头幼象时遭到了成年大象的偷袭，被大象的象牙刺穿了它的身体。这头老虎就是虎王穆加，体重260公斤。他的父亲是当地的另一个传奇虎王拉贾。虎王拉贾更是一个让人闻之色变的狠角色，能轻松放倒一头成年野牛。那其他的虎王能不能放倒一头健康的成年亚洲象呢？由于未找到实质证据，我们不妨推测一下。体型上，孟加拉虎是仅次于东北虎的存在，平均体重200公斤已成常态，一些野外个体甚至有280公斤。孟加拉虎的上犬齿可达7到9厘米，能轻易咬断猎物的咽喉，令猎物窒息而死。它们甚至可以咬碎鳄鱼的头骨。孟加拉虎的爪子也非常犀利，能轻易撕开皮肉。正如视频开头，坐在象头的人被虎爪撕破了手掌。大象的皮虽然很厚，也架不住老虎的爪子，很容易被抓个稀烂。成年雄性亚洲象的高度通常在2.4至3米之间，体重可达2.7至5.5吨。虽然比非洲象小一点，但是力量丝毫不落下风，能够轻易掀翻汽车，象牙甚至能将车门刺穿。力量上，老虎很难与之匹敌。如果没有受到重创，成年雄性亚洲象很难被一击放倒。成年公象依靠着强壮的体格和象牙的加持，老虎不会主动招惹袭击。雌性大象就没办法对抗老虎了，在大象群中没有象牙做武器，很难和老虎对抗，幼象更是需要保护。通常遇到老虎，象群就会将小象围在中间，防止老虎偷袭。如果有机会，雌性亚洲象和幼象就会选择往树枝茂密的森林逃去，这也是为了防止老虎跳到背上，一旦被抓烂了皮肤引发感染，也会死亡。如果和老虎硬碰硬，大象就会将鼻子举高，防止鼻子被老虎咬住。如果鼻子被咬伤或者咬断，大象将无法进食，等待它的就是死亡。公象会使用象牙来对抗老虎，老虎行动敏捷，一般情况下，公象很难直接用象牙将老虎杀死。虎王穆加的死是个个例，在发情期的老虎会非常暴躁，会做出意想不到的行为。这次他太大意了，完全没有注意到不远处的公象，虽然猎杀了幼象，但是却被赶来的公象一顿输出，一击毙命。虎王的自负和狂暴被大象当场超度。老虎一般会采取偷袭方式，等大象落单时下手，而且多为未成年的小象或者亚成年大象。如果是成年的公象，如果没有与之对等的强壮体型，正面硬刚，只有死路一条，就像虎王穆加一样，被象牙戳穿身体，一命呜呼。